本的新闻通信调查会的民调说，如果中国大陆犯台的话，有高达74%的日本人反对或是相对反对日本太平卫队与美军联手对抗解放军。很明白，已经差不多就是80%左右的这样的一个反对民调。所以外国学者现在也有点看衰，目前台海。